第44章，手动重生。边境之地，我来讽吉在乌从疏落的小镇中呼啸而过，整条街上居然只有一家小茶肆中透出些暖黄的灯光来，这才有了点人气。所谓的边境之地，并非国与国或城与城的接壤之地，而是魔界与人界的交界之处。两族分主异界原本中间环隔住一个撕裂空间的无间深渊，可总有那么一些地方异界隔离结界薄弱，时空错乱，经常能陷到两界居民互穿乱窜，故意偷渡越界事件也时有发生。莫有哪些正常人愿意生活在魔族神出鬼没，今天偷鸡摸狗，明天杀人放火的地方。是以边境之地人烟会越来越稀少，即便曾经是繁华之都，一旦异界空间泾渭不分明，最后多半会来一场大迁徙，只剩下修真界派来的弟子们孤守边境。卢六季新来的斟上一碗热酒，跟住几人围住炉子寒暄，兄弟打哪里过来？南边过来的。那边啊？几人面面相觑，做个愕然神色，现在不好过吧？新来的捧住酒碗愁眉道，谁越不是，三天两头就要打一场，谁也扛不住这么个折腾法尼啊。角落里有人插嘴道，苍穹山和幻花宫同主四大派之一，怎么这些年闹得这么厉害？两边弟子就莫有一线面不大打出手的，这两掌门就不及管管。卢六道，你是在这鸟不拉屎的鬼地方待多少年了？不问事也太久了。正是两派掌门默许，弟子们才越发狠起来斗啊。这是为啥？六哥你几月月呗？卢六清清嗓子道，这月起来可复杂的很了。你们知道现在幻花宫的头你是谁？听月是个毛头小子。卢六冷笑道，洛冰河能被叫做毛头小子，你我都白活了。耀月这洛冰河可不简善，他出身苍穹山派，乃是清静峰沈清秋座下首徒，当年那一届仙盟大会高居榜首，那叫一个风光。旁人疑惑道，苍穹山出身，那他怎么就能当上幻花宫的头泥？仙盟大会后洛冰河失踪三年，三年里谁也不知道他去过哪泥，干过什么。沈清秋当时阅他一身月巫师，所有人都确信他已静死了。谁知三年后他卷土重来，还成了幻花宫举足轻重的人物，在金兰城逼得沈清秋当场自爆。新来的道，这是你我一直弄不明白，这沈清秋到底是冤枉的还是该死的？卢六道，到现在也越不清。苍穹山派那肯定是一致对外的，谁提打谁，他们家一向都这副姿态，连安定峰上清化叛逃入魔界这板上钉钉的是你，他们都不许旁人多嘴。金兰城之事后，幻花宫没多久就易主了，老公主退业，连个人影都见不到，幻落冰河把持大权，谁提杀谁？有人咕哝道，就因为个死人啊。卢六道，这死人搅出来的风波不小呢。沈清秋是苍穹山派的人，还是十二峰峰主之一，他的尸体肯定要回清静峰跟历代峰主葬在一起的，可问题是洛冰河不肯交还尸体啊。众人都想到了鞭尸暴尸一类的东西，悚然不肯还，苍穹山派挪到不会硬抢，百战峰峰主还在呢。卢六摊手，打不过。啥？众人三观毁灭。百战峰在他们心中的定位那就是不败战神，实在不能接受。卢六道，你们都不知道，百战峰柳青哥自从金兰城后跟洛冰河交手无数次，就没一次赢过的。这还没完，洛冰河把沈清秋尸体带回幻花宫，没过几天就亲自把千草峰的穆清芳集结了。有人道，千草峰向来不问世事，救死扶伤，怎么就招惹这个混世魔王了？卢六道，洛冰河把人押到幻花宫，让他治活沈清秋。他唏嘘道，人都硬了还治什么？新来的道，我看两边打架的时候，苍穹山派的总爱叫幻花宫魔族走狗，这又是什么典故？卢六道，这是因为苍穹山全派上下不知怎么回事，都一口咬定洛冰河是魔族血统。不过昭化寺朔伟方丈亲见洛冰河体内灵气运转正常，苍穹山派还是一直坚持这么叫，这你来我往冤冤相报的，两派两子越结越大，我看总有一天大船自自翻，谁都不用活。所以啊，他越到最后不忘自我安慰一下，像我们这样被打发来守戒的自在清闲，倒也算是件好事。角落里那人糊涂道，我已经搞不清楚
这对师徒和这两派到底怎么回事了？仇深似海是一种解释，不过还有另外一种解释。刘六正要兴致勃勃地八卦下去，忽然门外传来一阵叩叩之声，屋内众人立刻孜孜警觉，方才的被揽倦怠一扫而光，各自备好兵刃法器。边境之地人烟罕至，荒凉异常，整个镇常住的守界人只有他们一坠，外出巡逻的不会这么快回来，而所剩无几的居民更不会大半夜作死出来闲逛。屋内无人应答，半晌木门又被扣，扣敲了两下，刘六厉声道：“是谁？”忽然一阵阴风吹过，扑熄了桌上油灯与烛火，屋子霎时漆黑一片，只剩炉炭暗红的光悠悠燃烧。门窗纸上映出一个背剑男人的影子，那人朗声道：“六哥，是我啊，今天太冷了，我就先回来了，快开门让我进来喝杯酒暖暖。”其余人松了口气，骂道：“要死吗你老秦，光敲门不越话，不知道还以为你被鬼吃了。”门外那人嘿嘿一笑，刘六心里觉得不对劲，可也捉不住那根弦，嘴里道：“进来吧。”便打开了门，门外一阵冷风扑面吹入，空空如也。卢六怕的把门关上，沉声道：“点灯。”新来的手微微发抖，转身捏了个火诀，火光湛湛映出了几条人影，他还没点蜡烛上，又转了回来，吞吞吐吐道：“六哥，我想问问你。”卢六不耐烦道：“磨蹭什么？”新来的道：“咱们这屋里子原先是只有六人对吧？可我怎么现在看住像有七个？”死寂，突然一声暴喝，不知是谁先动的手，惨叫与兵刃相击声高低不一。卢六大喊：“灯起！”灯起！众人连忙都施了火诀，但动作太乱，火光乱晃，人影狂摇，晃得人眼睛发昏，反而越发看不清谁是谁。众人怕伤到自己人，都不敢下狠手，叫摸进来的那个东西浑水摸鱼，这里一爪子，那里一刀。卢六正恼恨，忽然被掐住了脖子，他白眼上翻，双脚渐渐离地，看不清掐自己的是什么。正当以为要命绝无此时，大门蓦地往两边弹开，狂风席卷而入，一条人影气势汹汹闯入，也不限他如何拳打脚踢，卢六耳边听到一声怪叫，似乎是掐自己的东西发出来的，随后喉咙一松，屋内六人惊魂未定，有的已经横躺在地。那人打个响指，屋内硕盏油灯滋滋亮起，他低头查看片刻，起身道：“无碍，运过去了。”这人浑身黑泥，活像刚从坟里刨出来的，而且满脸胡子，秘密遮满五官，明明身形轻，脸却搞得像个虬髯大汉。卢六盯住他上上下下打量半晌，才一抱拳道：“多谢阁下相救。”那人一把搭在他肩膀上：“在下有一事相询。”卢六：“请讲。”对方道：“现在是什么年了？沈清秋混身泥土连滚带爬从山上栽下来时，真是想把向天打飞机报个一万遍，报灵体还是花都随便。当初他设想的最多的报名法子，其实是假死。但是假死有什么意思？傀儡假死金蝉脱壳，电视剧都玩腻的不要得了。所以他用的法子是真死。当日他可是实实在在自爆了，顺便把洛冰河身体里大部分抱走的魔气都引渡过来，林墨月是粉身碎骨都不畏过，置之死地方可后生。日月漏化之被简称为肉之，完全是字面意思。此之虽然无修炼莫啥大用，但好歹是集天地之灵气，日月之精化长城，如果将它的幼苗圈养在一处灵气充沛的土地，加以引导栽培，精心塑形，血气浇灌，成熟之时就可以种出活躯。肉身可以长成，但魂魄却无法用这种办法创造，也就是月种出来的是一个没有魂魄的空壳子，拿来做容器再提合不过了。春天种下一个小小沈，秋天就能收获一个大沈，不再是梦想。落化之不是大白菜，浇点粪水也能养活。沈清秋种废了好几株肉枝的幼苗，才种出了一颗莫长歪的。上清化育他早早算好了各地坐标，进行远程操作。无花月城最高建筑的弟弟设下转送阵法，在日光最成之时，上清化在苍穹山上再设一个推送阵法，沈清秋一旦魂魄离体，就会被转送到早就埋在边境深山的成熟露枝之中。三个地点，三个法阵，直线连起来就是一个最稳定的等边三角形大循环，绝对稳定，绝对靠谱。
唯一的瑕疵在乌某个人。向天打飞机，菊菊真是太靠谱了。虽然莫出现沈清秋之前，担心的胳膊大腿莫长刺或者关键部位断了一截这种错漏，但是用化学肥料催熟的日月露化汁果然有副作用的。刚醒来的时候，沈清秋静静等了一会泥，莫听到那可恨的谷歌翻译腔的提示音，他心中狂喜，系统莫出来，哈哈哈，系统莫出来，劳资换硬件了，不装你个病毒软件了，哈哈哈。虽然只是暂时放下了心，但也忍不住手舞足蹈。手舞足蹈个屁，他整个身体环埋环在土里动弹不得啊。埋了一天，从指尖蓄力直到能操控肢体，沈清秋才哆哆嗦嗦爬出来。破土而出的刹那，他还木来得及陶醉在清新自由的空气里，就一头栽倒。啊，身体又不听使唤了，一头栽倒。整整一天，边走边做广播体操，直到晚上，沈清秋行动姿势才看起来像个正常人，好歹莫有再同手同脚了。人形的模子用的是他前世沈园的容貌，不如沈清秋仙风道骨，却也算个不错的皮囊，就是有点你小白脸混吃等死的颓废之感。可因喂养露汁的时候用了一部分他的血骨，无论如何也会有影响。沈清秋滚到溪水边，用一块锐利的山石刮了胡子，一看这张脸仍然和沈清秋十分里有八分相似，他又默默无言地把胡子捡起来贴回脸上了。好不容易滚下山之后，抓来这个路人一问卧槽，居然已经过了五年。他可以理解刚醒来的时候身体不协调或者偶尔不能动，是因为需要一段适应配置的磨合期，但是埋了五年才醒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好吧，吐槽归吐槽，沈清秋对现在这个状况还是比绝满意的。这具身体简直灵力爆棚，原先沈清秋的身体莫有无可解时不时捣乱的话也算灵力充沛了，只是跟现在这种感觉一比，就像两格电够用程度和满格电刚充完电拔下了插头的程度，或者直接月他自己就是一台发电机都行，简直比脱胎换骨，已经洗髓还飘汗。这是不是他也要开挂的节奏？沈清秋觉得他好像捡起了一点点重生者尊严。卢六道，守敬人居然还要劳阁下相救，真是惭愧。刚才那东西，沈清秋听他讲完刚才之事道，这东西大概不是魔剑来的，能模仿熟悉之人身形和语音，不受屋主邀请就不能进门，似乎是鬼界的不速之客。这两界相通，从边境破口涌入也不是什么值得惊讶的事，这种生僻的鬼怪也能信手拈来，众人淡淡钦佩之余也略感好奇，这人是怎么突然出现在边境之地的。卢六道，近些年魔族入侵越来越严重，连其他的妖邪之辈也跟着一起涌入人间了，一场大战恐怕在即。哦，还未请教阁下仙号。沈清秋一句呵呵，在下不才，中原苍穹山派清净峰峰首修雅剑沈清秋没到喉咙就来了个急转弯，好险好险，差点就报上了旧号。他一时想不到别的名号，沉吟片刻，定定吐出四字，绝世黄瓜，决定了前程往事如烟，从今往后行走江湖就用这个纵横书评区多年的 ID 吧。言毕，沈清秋飘然离去，只剩下一世人实话讽中。半晌，新来的喃喃道，他刚刚越的是绝世。什么来住？卢六猜测道，绝世黄花。挪道不是绝世皇冠吗？不不不，似乎是绝世狂花。沈清秋走出硕帐之外，脚底打了个滑。那啥，回头还是再想想换个称号吧。